Hello， 很多朋友选购太空舱无非注重以下3点：第一，材质。我们的太空舱外壳整体采用航空级铝板制作，热镀锌钢主体框架，内部使用环保建材，搭配加厚超强保温层，各类极端天气都可以轻松应对。第二点是场地安放，我们的太空舱不破坏土地资源，无需审批，运抵现场接通水电即可使用，国内外都可以采用。第三，生产和运输，我们是源头工厂，支持客户图纸定制生产，30天急速出货，出货前全方面严格质检。有更多太空舱相关问题，评论区留言咨询我。